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含大家做伙来摆一日。这2天咱看到美国总统大选，咱的政府都要维持甲美国2大政党好关系。老一辈讲是好天爱接好来牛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，这一日就是牛。咱看到这个牛，就是各类的食物食米，咱讲米牛、牛舌、牛草。另外，做田爱纳的水嘛叫做牛，像咱讲弯牛，意思是纳弯产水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，咱看到读做牛草，都是军队里阿兵哥马爱食的牛舌，也佮有草料。第2个词读做牛舌，就是讲一切米谷类，也佮有食物食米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布袋戏捌听过未行军先行牛，就是军队也未到进前，牛草也佮有牛舌，拢都爱先运到位。另外，咱拄则讲到好天接好来牛，古早字典嘛有写到日出就春好来牛，这个意思就是讲爱先准备好咧，爱受感恩咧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牛提供予大家来参考。